你说到底叫他什么名字哈？我说纠结好几天了。这么黑不溜秋的，跟小黑好了。那不行，村里的黑狗都叫小黑，分都分不出。狗的名字不就是这样的吗？要么叫小黑，要么叫旺财。还是我自己想吧。别想了啊，快去做漂白吧，等下擦彩毛歪七扭八的。你还别说，我今年已经有进步了，擦的都比以前快了，好不好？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累了吧？反正苗也不多了，这点弄完我们就回去吧。我这里都还有一块，等着我来擦吧。不反顾的长长和久久，给我你多以后让我紧握手，给你承受。我以为我以为我以为你那能看走吃开走走地不走啊那你来参观吗？我没参观，没参观。那我们参观时间长了，你来给钱我给钱，一斤我两斤。哦，你弄恰克。好。来，就近视了。好、哦、那我们倒个气吧说啊。那黄老师开。啊。你拿这么一点豆块，这么多豆块。一斤豆块两斤也还好吧。一斤才两斤。那也不要抓紧不行。哪有人会做亏本的生意呢？别摸了，赶紧过来洗个手吃饭了。带出去一天，他是那么脏的不洗吧？这么小的狗，最好不要给他洗澡，肯定感冒的。没给他洗，你看他的脸。不白，干嘛？我没叫你，叫狗呗。神经。
才不白，你怎么不叫他看不见？那我还是再想想别的名字吧。